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五十三，今天来介绍英哥这间爆 Q 美式炸鸡。这间爆 Q 美式炸鸡呢，吃过几次，它呢有很多很多的套餐组合或者是统餐，单点的部分也蛮多的。我觉得这一间实在是比当初那个胖老爹好吃多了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等等来看它的制作过程吧。首先呢，当然是先将腌过以后的鸡肉呢放进释姜粉里面。那我点的这个是七块的统餐，当然就是七块炸鸡放进释姜里嘛，是不是说废话呢？那充分均匀搅拌以后呢，必然就是把它放进了那个干粉，干的面粉里面把它裹匀。裹匀后，那等一下就放油锅去炸咯。这一间的口感，如果你喜欢吃肯德基胖老爹的，一定要试试。它的口感呢，虽然说跟其他两间略同，但是它相当的多汁，这是真的。刚炸完，你咬下去那个汁啊，喷到你。烫到哇哇叫，一定是非常有可能的，所以吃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喽。当然也要看看炸鸡它下锅游泳的样子，是不是美的冒泡呢？看到这边，你是不是有流口水的感受了呢？虽然说制作过程时间不长，但是如果你有想要来吃，还是打个电话来预定会比较方便哦。美味的关键就在这黄金15分钟啦！喜欢吃薯条的一定要试试他们家的薯条啊，这口感蛮扎实的。如果要我说的话，其实有一点像是肯德基的口感那种薯条。现炸出炉的烤鸡当然要来一点胡椒粉提香咯，如果你敢吃辣，一定要叫老板帮你撒点辣椒粉啊，非常的好吃。今天就543到这边咯，第一次做影片，希望给点鼓励，喜欢的朋友欢迎订阅哦，拜拜。